来，我们来看一下我们这个例题史例题史我们的 key 就是我们在提公因式的时候其实各组假设有共同的因式的话，那各组可以先提出各组就可以先提出公因式所以各组可以先提我的公因式就是我每一组分完组之后呢，我每一组有公因式的话，我可以各组先提公因式。好，我们首先来看第一小题。第一小题 s 平方减 2x 去加上括号的 s 减2的平方。好，首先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地方它有 x， 它有 x， 所以在这个组里面呢，我们就可以先提出 x， 提出 x 之后剩下 x 减2。好，再加上呢，这边不用再提了，就是 s 减2括号平方。那当我们做一个各组先提公因式之后呢，发现我们就有共同的因式是 s 减2了，所以这时候我们就可以提出谁？提出共同的因式就是 s 减2。好，那当我们提出 s 减2之后呢，前面的式只剩下谁？前面的式只剩下 s 乘上 s 减2，提出 s 减2就剩下 x， 再加上 s 减2的平方，提出 s 减2的一次方，剩下一个 s 减2，括号的 s 减2。好，最后我们把它整理一下，就得到 s 减2去乘上 s 加 x 是 2s 减2。好 ，s 减2。那当同学写到这边就算你对了。那因为呢，这个2呢跟这个2还可以多提出一个2，所以当我们提出2之后呢，这个后面是 s 减1，那前面还是有一个 s 减2，所以我们答案要是写2乘以 s 减2乘以 s 减1，好，这样的因式分解会更漂亮，更漂亮。好，接着我们看第二小题。第二小题是6倍的括号 a 平方减 ab 去加上9倍的括号 ab 减 b 平方。好，我们首先来看一下第一个式子。好，这边有个6，那我们每一组去观察一下，这个 a 平方减 ab 好像可以先提出一个 a。那提出一个 a 之后呢，好，提出一个 a 平方提出 a， 剩下 a。来 ，a 平方提出 a， 剩下一个 a， 减 ab 提出一个 a， 剩下减 b， 所以是括号的 a， 6a 的括号的 a 减 b， 再加上9倍的。好，我们看一下，这里有 ab 平方减 b 平方，它们都有 b 的一次方，所以等一下提出一个 b 的一次方。好，后面呢 ab 提出 b， 剩下 a， 减 b 平方提出一个 b， 剩下减 b。OK。好，所以我们就提出了。那提出之后，同学有没有发现一件事情？当我这样提出之后呢，我的共同的公因式 a 减 b 就出现了，所以我现在就可以提出 a 减 b。好，提出 a 减 b 之后呢，前面剩下 6a， 加上后面剩下 9b， 所以是 6a 加 9b。好 ，6a 加 9b。那当然这个 6a 加 9b 呢，同学仔细看一下，这个6跟9。这6跟9事实上是可以提出3的，提出3之后就变成是 2a 加 3b， 然后前面还是一个 a 减 b。好，所以答案可以写成3倍的括号的 a 减 b 乘上括号的 2a 加3。好，这样就是我们的因式分解。好，接着我们来看到第三小题。第三小题是 s 平方 y 去乘上 z 减2，再加上sy 平方乘上 z 平方减 2z。 好，我们来做一下因式分解。那前面这一项没有办法再提出公因式，所以这一组就先保留 s 乘上 s 平方 y 乘上 z 减2先保留。那后面呢，同学注意一下，这边有 z 平方减 2z， 所以等一下可以提出一个 z， 所以是加上 sy 平方。好，这时候我们可以提出一个 z 的。那提出一个 z 之后，后面剩下谁 ？z 平方提出 z， 剩下 z， 减 2z 提出 z， 剩下减2。好，那这时候同学再观察一下，这个 z 减2这个公因式就出现了，而且除了 z 减2这个公因式以外，这边有 s 平方，这边有 x， 也可以提 x。好，这边有一个 y， 这边有2个 y 平方，所以可以提出 y。所以我们等一下可以提出的东西 ，x 平方 x 一次方可以提出 x 一次方
y 一次 y 两次可以提出 y 一次 ，z 减2 z 减2可以提出 z 减2，所以我们提出的是 s 乘 y 乘 z 减2。好，接着呢剩下什么东西？我们来看一下，这边提出 x，s 平方提出 x， 剩下 x，y 提出 y 不见了 ，z 减2提出 z 减2不见了，所以只剩下 x， 再加上 x 提出 x，y 平方提出 y， 还有一个 y， 那 z 没有被提走，所以是 yz。那 z 减2被提出去，剩下1，那乘以1就等于本身 y 乘以 z 乘以1，还是等于 y 乘 z， 所以就没有，所以写到这边就可以了。所以答案是 s 乘 y 乘上 z 减2乘上括号的 s 加 yz。好，所以这个题目是叫我们各组里面可以先提出公因式。好，各组里面先提出公因式之后，你的公因式就会产生。好，你的各组之间的公因式就会产生。好，各组之间呢，先提出自己的公因式之外，那每一组跟每一组的公因式就会产生。